大家好，现在时间5月27号礼拜四，我们现在在北港北城派出所前面。现在看到这边许多民众信徒啊，在这边欢迎北沙尊妈祖的啊，要莅临北港来进香。啊，可以看到现在这里有现场很多的民众信徒都在这边，然后北沙尊妈祖的那个地点。三只超大的草，它怎么放的？